高雄实在太热，你等下会受不了。头发要夹起来吗？你干嘛都不动？你好笑，我吃的嘴巴这样子啊！再给你一半好不好？明天回去再穿这件。明天台中要变冷，来，对，来来来，穿穿穿，至少明天要穿一件，让我带阿妈妈。你手上是不是还要握一点？为什么这样？我手手进来麻烦一下，一只，另外一只，麻烦。两只哦。两只，好 ，OK， 好，转过来。然后等一下我们把裤子脱掉就很凉了。吃到自己的手了。小心。脱掉嘛。下来啦，这个椅子你已经这么大只了，这个椅子没办法撑你啦，下来。啊，你又跳了。阿妈看到会昏倒，来，来，拉拉。这些干嘛？这样有没有很凉？有没有比较舒服？你的房间布置完了吗？你要换睡裤吗？我来看看啊。然后他吃完了都叫我。哦，小妞，你的裤子、裙子要拉好。你看。小妞，裙子要拉好。粉红色的袋子，残了。你放哪里？在车上。在哪里？高雄，在车上。哪个车上？高铁、啊？不可能啦、啊，我有背下来，是我背的啦。我还把紫色袋子放在上面呢、欸，是我背的。我只是不知道放哪里。阿伟，我刚刚拿粉红色的袋子哎、欸。你布置完好了吗？哦，要放，裙子拉一下。没奇怪，红色那只猫袋子，这边都没有放东西。哦。老爸，你把我的肚皮撑起来，你一直叫我干嘛？这个我没背起来。桌子要放几楼啊？放三楼吗？请问我粉红色的 Kitty 猫袋子是哦，在那里。那厕所要放在厕所都放几楼？对，厕所。哇，大耶！厕所放三楼。哦。他去睡觉了。哦。